你这双眼睛很像我一位故人。我怎么能忘记将我一手推向万劫不复。从今往后，她是我的女婿，你只能是她的小娘。若不后，你便可设法离间此二人，待他们两败俱伤，再杀一环重入后。将军可真是大胆，这可是在穆王府。是你先招惹我的。我只不过是做了你一直想让我做的事情。你个红杏出墙的贱人。来人，将阙夫人拖到院子里杖毙。你敢动她，我拿整个穆王府陪葬。将军当真是有心之神。你到底经历了什么？这个死过一次的女人，她回来了。这个死过一次的女人，她回来了。清俊又有杀父之仇，他已经死了。这就是穆王要纳的嫔妃。你这双眼睛很像我一位故人。面对这张旧情人的脸，将军真的可以心如止水。既然你不想嫁，为何不嫁？因为雀儿遇见了将军。将军和穆王之间究竟有什么恩怨？说说你私吞阔云的笑容，我且饶你一命。这是什么？我听说虎口这里有红痣的人，万事都能化险为夷，永保一生平安。你保护天下，我保护你。你们两个怎么会在一起？这栽赃嫁祸的手段又有谁不会用呢？如果我现在大喊将军想要非礼他的小娘，我到底哪里不如他？我再说一遍，我不是你的亲戚。那你和我之间又算什么？我和你之间只有交易。交易？我想知道，青雀对于云将军来说